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teve， 欢迎回到我频道。今天我们就开门见山说，我要去体验一个从来没有体验过的东西，叫做颂钵。据说它能透过音波让人达到深层的放松。好，在今天影片开始之前，还没有订阅我的人，记得订我的频道加开启小铃铛，另外也别忘了追踪我的 IG。这次我们要去的店家叫做新采耳，他们家的课程除了采耳外也很多元。那我们这次要好好感受一下颂钵，感觉是带有一个心灵疗愈的放松课程，非常的期待。好，现在就跟我一起看看吧 ，Go！老师，那我可以问一下，因为颂钵其实是一个蛮特别的东西，就是当时我看到的时候，我也觉得很特别。那大家会想来做这个最主要的，就是目的跟想法是什么？因为其实现在我们工作压力非常大，尤其是这2-3年碰到疫情啊，我们大家生活方式其实都转变了蛮多的，对，所以就是蛮多人可能会有一些焦虑啊，或是更加的一些不知道未来方向等等的这种状况。那颂钵的话，它最主要的功能是让我们可以有个放松，然后头脑可以暂时平静。我们平常的声音意识太多的那些讯息了，所以我们就是在这个状态下听那个钵声，然后跟着它的震动，然后去达到一个很放松，我们终于可以让身体好好休息的一个时间，这样子。那现在就是 Steve 要体验颂钵了，那会盖上我们整个被子，因为待会钵会走全身。一开始我会先有个就是礼敬。
很快，你刚刚有睡着吗？应该有吧？我打呼吗？很大声吗？以你在拍摄中算大声的。哦，真的、睡的时候一直有那个的声音，但我必须说，那个频率我还是觉得，听起来是蛮放松的。老师，刚刚那个小的那个最后的那个小是让他清醒的吗？，对，就是要把他意识带回来。其实有真的假的？因为我刚才睡着，我就有听到最后那小的声音，就蛮放松的。他其实那个状态就是还蛮像，有点像我们进入一个冥想，或是到一个潜意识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在一种介于那个之间的那种快要入睡了到很深层了，但是他又是还头脑感觉好像就是在一个对海洋还是什么的那种对，我感就觉得我好像没有睡着，可是你已经打呼了。反正我就觉得从头到尾都有听得到。可是你是在睡觉的。对，但是他的身体是完全是在休息的，所以这就是他颂钵蛮特别的地方。老师，我先问一下，对，就脑袋会空空的，这也是正常的吗？是正常的。这起来就觉得好像，你现在是很空的，就是好像很轻飘飘，就是我不知道怎么讲空空的，好像就是一直在。你想问老师这是什么感觉？没有，这正常的。这是正常的，因为其实你应该是平常压力或是工作蛮拼命、压力很大的状态，所以你今天就是好不容易可以有这个，虽然是短暂的20分钟，但是你却可以让你的身体休息。你突然这样子让自己有这个沉淀之后，你的脑袋一时没有办法反应过来，他就会觉得我平常明明就是一个在想东想西、想工作、想什么、想家庭的人，怎么突然有这个间歇的这个期间？所以他一开始他会没有办法反应，所以会有你这种空空的状态。对。所以说我们这波跟宗教会有关系吗？其实它跟宗教没有太大的关系，会有这样的连接，主要是因为就是以前佛陀他们是托钵在化缘的，因为钵的材质它是铜。那铜的话，它就是比较可以在食物上可以保存比较久，比较可以就是不会滋生细菌。对，所以它就是因为有托钵化缘的这个连接，才会觉得好像跟宗教有关。对，但其实它并不是任何就是宗教的这种仪式，并不是。所以大家都可以来。对，所以每个人的就是不管有信仰无信仰，其实都是可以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放松。那我们平常听音乐或是听大自然的声音、雨声、鸟声，我们都会有觉得心情就是觉得很愉快。这个道理是这一种的。对，那就是做完颂钵的话，建议就是今天就是要多喝一点水，因为我们身体70%的水分，那在颂钵的时候，它那个正品啊会跟我们的水分这样去做共振，所以今天多喝水可以帮助那个整个代谢。对 OK。嗨，各位，我们已经体验结束了。其实刚刚有稍微讲了一下我自己本身体验完心得，我还是再重新分享一下，因为我觉得确实是蛮酷的，就是从第一次听到自己实际来做的时候，我觉得就是像我刚才说，在做的时候，其实在过程中我一直觉得我到底有没有睡着这件事情，所以我第一个下意识的时间我是问小帮手，我有睡着吗？
那他是说有睡着，而且还要大呼，但在我脑袋的记忆是一直觉得就是一直就是我不知道到底在干嘛，就是我不知道我人在哪里，这也不是做梦，可是就会觉得身体是很放松，就跟着那种频率一直走，然后是很放松，就觉得处在一个很轻松、很放松的地方。那最后他有敲那个比较响的那个小的那个，那确实我好像我有跟着醒来，但就还没有真醒来，但我是有听到叮的声音，对，就发现东西好像变得不一样，所以我自己意识里面已经有清楚知道，所以他叫我的时候，其实我就已经很快就醒了，就感觉我好像是随时准备要醒来那感觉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体验其实蛮特别的，我觉得确实是真的有得到疗愈或者是放松的状态，我认为是可以来尝试看看，但也有可能每个人的感受确实会不一样，没有错。可是我个人觉得我并不是那么敏锐的，都可以感受得到的话，我觉得大家都可以来。你不是感受王吗？感受王是指身体感受王啊，但这种东西心灵层面的我毕竟是第一次体验，但我确实必须说体验的感觉是很好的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其实大家可以来体验看看颂钵这个东西，我觉得非常特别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加分享，并且订我的频道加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